赶许多路，现在只能让他先留在这儿，等我们回来再来接他。你们说好不好啊？那也只能这样了。那咱们让他当心。再见。谢谢大家。再见。你是新来的邻居，太好了，以后我们可以一起玩了。你怎么了？我的蛋宝宝不见了。妈妈妈妈，这里有脚印。哦，一定是狐狸干的。狐狸，我走。白鹅大婶，您别走好吗？等我长大了，一定生好多好多的蛋送给您。啊，好孩子，我还会跳舞呢，不信你看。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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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太寂寞了。别哭别哭，大婶陪你玩啊。真是傻孩子。哦，对了，听说集镇上有个工匠手艺可高了，请他造个房子。房子？对。我真有福气，能把鹅蛋吃，营养丰富，味道鲜美，熬油熬油。我真有福气，能把鹅蛋吃，吃了还想吃，吃了还想吃，熬油。是我，狐狸，您最好的邻居。
让我们认识一下吧。不必了，狐狸的大名我早就听说了。前些天我的蛋……真是罪过，上帝可以作证啊，我狐狸向来是吃素的，对朋友最最忠诚，对邻居最最友好。哼，好话还是留给别人来说吧。开门吧。不行，我正下蛋呢。请不要打扰。那也好，我改日再来拜访。再见。呸。我说你是该给他们起个名字了。你叫小黑伯吧。小黑伯，你叫小黑伯。小黑伯。妈妈，妈妈，我叫什么呀？我叫什么？你胖得像个球，就叫圆圆吧。圆圆，圆圆，哦，我有名字了，我叫圆圆。这些孩子真淘气。你就叫芳芳吧。不，我又不是方的，我要叫灰灰。灰灰，好，那么你呢？我听妈妈的。她最小，我看就叫咪咪吧。咪咪，咪咪，快下来，我害怕。不用害怕，我来保护你。哎，对了，快来，深呼吸，收腹。哎呀，你真坏！圆圆，别捣乱，我们应该帮助他。慢点儿，请慢点儿，我会不会沉下去？孩子们，我们快回去吧。不嘛，我们还玩，还玩呢。哎呀，孩子们听话，森林里的大坏蛋来了。哎呀，可把我吓坏了，要是有个大澡盆就好了。哦，集镇上有卖的。太好了，我明天就去买。亲爱的好邻居，您早啊。听说您要到镇上去买澡盆，小弟特来陪你，帮你问个路，背背澡盆什么的，怎么样？谁呀？你妈妈呢？就是那只肥肥的
快说，你来晚了，我妈早就走了。快说，你来晚了，我妈早就走了。哎呀，真笨，真笨。嗯，那就让我进来喝口水吧。不行，我妈说万一有坏蛋。坏蛋，好啊，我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坏蛋。哎呦哎呦，妈妈，别慌别慌。好，看看坏蛋的厉害。哎哎，我爬上你的小屋，我爬上你的小屋，跳他一个的死窟。这小屋就会倒塌，这小屋就会倒塌，你们小命就呜呼。要跳他一个迪斯科。你爬上这小铁屋，你爬上这小铁屋，跳你那个迪斯科。我们的小屋老古，我们的小屋老古，让他为你来保护。小屋老古为你保护，小屋老古为你保护，他不怕你跳那个迪斯科。哎呦！不去追大鳄，然后回来再同他们算账。看来白鹅女士还挺聪明，可是我狐狸更有耐心。哎，这挺舒服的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上帝快来救救我！救命啊！灰灰过来，该你洗了。不嘛，我又不是小孩子，我自己会洗的。嗯，谁呀？你的好朋友。狐狸，请开门吧。狐狸，哦，那天我是诚心诚意的帮你背澡盆的，可你对我太不友好了。可你的行为却说明你存心不良。鹅大姐，看来我们之间有点误会。为了表示我的真诚，我想请你们全家吃一顿晚餐。谢谢你的好意。可是我走不开呀。哦，那没有关系啊，我可以把吃的东西搬到你们家来嘛。那我们把松鼠一家也请来好吗？哦，那当然，那当然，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狐狸大哥，为了使我们的晚餐更有趣，我们来做个游戏，请您从窗户上进来。可以可以，从哪儿进来都一样。哎呀，身子太短了，够不着啊。
请放长一点，再放长一点。哎呀，妈妈！可惜肉太少了。请您千万不要伤害他。那么，把门打开，我把小鹅送进来。大姐，怎么办呢？要赶快想办法。看来今天的晚餐倒是够丰富的了。大姐，我们是友好的，请别误会。我口袋里还有红肠、火腿、三鸡肉。多造几间房子，大家都住下。